网络电视的观众朋友来晚上听时段，咱今嘛倒转来第三班，伊愿甲咱吴国安老师共同过来探讨。顶站咱讲到讲啊，撇啦，盘啊。北部人、南部人，毋过即马台北吼，拢差不多拢南南做一伙啊。有人讲撇啦嘛，讲甲真顺；有人讲盘啊嘛，讲甲真顺安尼。吼，这无差啦，这差不多栽都生本栽啦。但是这个文学，在文学这爱有深度。哦。你文学就爱有深度。哈。因为文学你白，你即马讲咱咧讲话时阵是现有现场感。但是讲现场感，就是讲我咧讲盘啊，讲撇啊，就是一只，你看到啥咧讲遐啊？啊，但文学是文字内底咧读的时阵是无现场感，袂只有是想象尔，大家咧想象。所以你爱讲有好人看的人、读的人，才会当甲你感觉讲遐是啥物物件。嗯。盘啊，甲撇啊的，所以爱分开。哦。哦，所以通常咧讲盘啊吼，你盘啊是茶做的啦，还是金属做的、塑胶做的，四角个还有盘。嗯。好。嗯。啊，撇啦。嗯，是肥啊！啊，你若是讲迄落，你讲迄落四四角角大大的，迄人迄落旁地下地盘，人迄是讲托盘。哎，迄盘。哦，迄落有个人讲，较早人讲传承咧去拜拜。迄叫汤盘。汤盘。哎，汤盘。啊，迄落客家话讲托盘。对啊，汤盘。哎，汤盘一只大地，汤盘迄旁生咧，迄是各各路同款的吼。啊，恁普通咧讲盘大些地，吼，迄茶做啦、塑胶做迄盘，吼，啊，你塑胶做你袂使讲撇啦。嗯，哦，对啦，对啦，嘿。而且爱有福。不过我进前哦，我的迄落面底内底啦，我就是讲撇啦，敢那豆油底啊，迄安尼，较大一丝丝啊，迄叫做撇啦，你知？啊，底啊，就底啊咯。对啦，对啦，啊，像一撇啦囝尔，啊，无迄总讲吼，囝尔。总讲吼。嗯。这是外来语。啊，那盘就是遮大个。总讲这是外来语啦。嗨。好。撇啦。嗯，撇啦是外来语啦，哦，是意大利话吧？哦，对，意大利话，撇撇啊，就撇两撇撇。啊那，啊那底啊吼，嗯，底啊，底啊嘛英文啊，哦，底啊，底啊就是咱倒豆油啊，底啊，切迄个鸡巴、剁鸡巴，啥物咧？在炖豆油诶，唔加底啊，这底啊英文啊，英文是 this 啊，哦 ，this，this，this， 哦，所以底啊，咱大家讲底啊。哦，迄是外来语啊，啊，盘是汉语，盘汉语应该讲起盘是拢总可以讲盘啦，你迄个皮皮的物件，拢盘圆的四角拢总可以啦。但咱是咱台语内底已经用只句，不过有甲区分就对啦，有甲区分去啦，哦，哦，啊，过来咱读刷落去吼，啊，在啊上个哦，在啊上个哦，在啊上。是在啊吼，送的吗？哈，在啊送的哦。哈，哈，这个哈吼，哈即摆无讲哈咯。哎，无讲哈，哎。即摆什么哈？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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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即摆讲嘿啦。嘿啦。在啊送的呢，嘿啦。哎，即摆讲。即摆讲嘿。我系讲个对象。哎，即摆讲嘿。在啊送的呢。哎呀。嘿啦。哈，好，哈，讲你上爱食秋果啊，啊，这是因老母在讲话啊。对对对，个哈，讲你上爱食秋果啊，讲伊去海口，海口，哦，等着，等着人咧坎坷，哦，等着人咧坎坷，哦，家己买转来，家己买转来，也哇跳跳咧。哦，要我再说，安娘捏一块秋果阿姨的肉，秋果阿姨肉，和阿爸讲，啊讲，你有看无？你有看无？你有看无？哎，下晡日头足红的，下晡日头足红的，好，啊，而且咱有一个叫看看歌啦，歌啦。看过到顶站啊，遐迄个什么啊？迄个宜兰啊，宜兰遐嗯，宜兰。这帮我这看过啦吼。嗯。看过伫日本那个西岸面啦吼。哎。啊，这搞这看过是无啊一摆参这个吴清涛哈讨论啦吼。哎。啊，吴清涛的旅店内底吼，有看有看。苦无看苦啦，哦，伊是用苦，
有坎坷无坎坷啦，嗯，好、嗯哦，嗯，有坎坷无坎坷，啊，咧，阮那边较如是，嗯，就是有坎坷啊，有坎坷啦，吼，哎，哦，这是坎坷甲坎坷无同呢，这是苦啦，吼，嗯，坎坷啦，吼，嗯，啊，阮那咧加一个苦啦，嗯，哦，哦。这个坎坷甲坎坷，哎，我来看一个，加一个锅啦吼。啊，锅就是火烧锅料，全部吧。全部帮的。火烧锅料就是这个锅。哎，对，这个锅。嗯。啊，是安怎在火烧锅料全部吧？嗯。哎，网啊，都火烧者都无去啊，哪有网？啊，你啊是安怎来锅料啦？哎呦。安怎锅料？啊，安奈哟。好，锅料是锅网料啦。嗯。锅网啊，你牵锅的网啊，嗯，啊，拢你扛的迄所在，扛的遐，若要布嘛是伫遐咧布啊，遐在锅料啦，坐遐咧布啊，那迄落就是，遐个迄个所在在锅料，嘿，啊在锅料吼，啊锅料倒去，唔只系无网啊咯，全部网吼，啊，唔是啊牵锅，这是锅啦，嗯，哦，就牵锅个牵，下面一个锅字的，就是牵锅，嘿，牵锅，啊那。下下一个瓜，迄个十三门话，十三门话就是下苦啊。哦。十三门话，迄个所在就下苦啊。哦，下苦啊。苦啊。嗯。苦意思是，安尼就苦啊。嗯。个苦啊啦。嗯嗯。围着起来就苦啊，或者苦啊。嗯。啊，围着苦啊，一个圈圈啊。嗯。或者苦，吼，啊苦嘞，苦就安尼啊，为下较个好个，再个苦个。嗯。哦。所以这两个动作无同的是讲吼，你牵箍，你牵迄个网的时阵吼，这个网吼，那安尼，伊两只船啊，有靠安尼个箍个围入来吼，吼，或者是牵箍，牵箍围个围网就对了吼。不过围网有两款啦，哦，你讲对啊，你讲宜兰遐啦，宜兰是牵箍啊，牵箍啦，我问因遐人啊，嗯，因为我唔知影，未晓讲咯。哎，对。哦，因遐是爱牵箍，未使牵箍啦。哦，为什么袂使牵钩呢？宜兰的海边遐吼，嗯，较近山有石头啦，嗯嗯嗯，所以这个网啦，大地网吼，这大地网，那大地，嗯，啊，你靠起钩着石头，哎，都破呀，都破，啊，无就叫钩掉了呀，对，所以因的迄个网啊吼，顶过来系浮动，嗯，啊系浮动，嗯，浮动，让网啊浮起，对，我浮起，啊你牵呐，所以这。苦来甲未来就对啦，或者坎坷啦。嗯，啊，即马坎坷咧，坎坷是西部、中南部海边，嗯，中南海边是沙，嗯，一无石头，嗯，所以伊迄个网啊吼，无即个负担，嗯，网啊变到下底有推动，嗯，下底有推动的对，嗯，推动推个网啊，搭落海底，搭到海底，搭到海底，啊，再甲高起伊。一个个个，就叫做牵钩，就是牵钩。我阁有看到迄电视顶悬吼，因为我毋是海边的囡仔，伊迄落下骹绑一个网啊，敢那安尼了啊，四四角角迄落安尼绑过来安尼，啊，迄个渔夫安尼底下咧，安尼在用迄个捞那个鱼苗啊，安尼底下迄叫啥？迄个敢是这个叫？不是，迄个做啥？我这福甲。好伊是讲，伊是讲，白露贵啊，啊，所以咱咧讲这个文学的，这个叫做文学的嘛。文学有一个一定的道理，就是讲文学是叫做历史的吼，历史的机器性啊。就是意象的描绘。不是。意象的描绘，就是你的描绘，就是已经去过了的代志。系啊，啊，就讲下晡有日头。唔是暴露，你讲暴露，讲一千年前的代志啦。哦。不过你讲一千年后的代志啦。哦。
一千年也是米来啊。哦、但是只是个描述内底，你嘛是只是个米来，已经过了，你毋知知影迄一千年后迄日是安怎？哦，哦，迄过去式就对了吼、嗯嗯嗯。所以因为迄是历史的一个过去式、嗯，所以你袂让你唔丢弃啦。嗯，唔，譬如讲、嗯、一千年前吼，诶、嗯，一千年后，哦，你别去太空啊。你别个太空，譬如你会使个描述讲地球破去，吼、哦，地球破去、嗯，地球无去，会使描述安尼。但是你咧描述迄个东西，你描述的这个主角嘛是已经你看到地球破去啊，嗯，对不？对啦，对啦，吼，迄、哦那个是拢是过去式啦，过去式。所以直接来对点吼，未使你无真实，嗯，未使无真实。所以讲，这个叫做李朝进人吼，嗯，爸爸一直讲。对，啊，就白路过了啊，唔吼，啊，就是讲台湾白路过了，秋天较乖，日头较红就对啦。哦哦，那是一个经验啦。嗯。哦。啊，你，譬如来讲啊，对啦，白路过了，啊，春，哎，南方就咧起头啊，吼。嗯。哦，安尼都唔对去啊。系啊。哦，安尼都唔对去啊。但咱台语甲现实位置常常也有出现了这个文章啦。嗯。就是讲啊，白路过了啊，花拢开啊。嘿嘿嘿嘿嘿嘿，啊！就食面，迄个四季拢无搞清楚啊。对啦，对啦，啊！你迄个甲伊经验对啦，甲伊经验。甲热天咧落雪同款的意思嘿。热天落雪嘛是有，啊！你讲啊，我爬去个山顶，系啦，可以啊。要看讲伫什么所在啦。哎哎，对吼。啊，过来吼。啊，讲啊，你啊，点点无音，无音声啊，点点无音声哦。嗯，是安怎想到天竺红？天竺红，哦，这因爸爸问因妈妈啦吼，那是安怎想到天竺红啊？哦，阿爸背水饭，哦，娘阿娘，嗯，看看看，嗯，阿爸背水饭，背水饭就该看一下讲，啊，你哪会忽然间去讲到是头竺红的？嗯，对，啊，这。即嘛问题吼，咱第一就话白啦吼，白饭啦吼，白就是白多是哩。啊，北京伊就讲扒一口饭到嘴里。不是，白是爸爸这里扒啦，父亲啦，咱的父亲哦是老白。哎，对。先生哦是老白。他搞白饭。得好哩白饭个啦。你饲你个啦，啊，咁是啊，系啦，系啦，白饭，阿爸白一嘴饭，白嘴饭吼。啊，这个什么啊？是安怎？这个自己安怎念自己？对，自己啊。娘，不是娘，我发者发者。哦，娘，娘我发者对我啊。哦，娘啊娘。看，讲咦，你哪会今仔日在讲是头足红的，很死呀！你忽然间想着要做死啊？慢慢的，因为讲那有啊，是讲咱这间厝，咱这间厝看西，咱这间厝看西，日较长，哈，下晡时啊，那西照日。吼，那西照日，厝顶红甲红怕怕，红怕怕哦，吼，嗯，厝顶红甲红怕怕吼，西照日，西照日的厝嘿，西照日吼，西照日，你对中文要翻一下，西晒，他说西晒，啊，西晒的房子啊，西晒的房子，啊，过来，阿娘，阿你讲。安尼讲，吼，啊，敢有亲像，敢不是像秋歌阿姨这样红，吼，敢有是像秋歌阿姨这样红，阿兄，伫咧插嘴，阿兄咧插嘴，啊，插嘴，啊，乌诺，乌诺，马哥，人讲红的无乌的久，无乌的久，哦。红的无乌的古，这是红的无乌的古，这是一句成语啦，
哈、啊哦，正式出名啦。哎、欸，小白无落魄的久的，对对，红的无乌的久啊。啊，哦，啊，过来，安娘，干哪，干哪想着什么代志？哦，额头，额头，看对窗外去。月娘也未出来，四季，哦，是是，啊，四季，日头落了吼，啊，月娘也未出来，啊，四季，哦，是是，吼，什么代志咧？乌的红的，哦，这唔爸爸啦，吼，什么代志咧？乌的红的，阿爸问阿娘，啊，过来，敢不是，好景一时啊久，哦。你若落西，四季就暗蒙蒙啊！哈，你若落西，四季就暗蒙蒙啊！就是个黄昏那个迄个美景哦，瞬间啦，哈，瞬间太阳一下山就黑了啦，就到都是黑色啦。啊，这边讲四季日头还未出来，四季乌飕飕，啊，这边是暗蒙蒙，日头落西就四季暗蒙蒙哎。对照一下嘛，对对，不要老是这个也黑索索的，那个也黑索索的嘛，哈。嗯，啊，过来哦。嗯。啊，有时月光，有时星光，啊，有时月光，有时星光，这有什么好奇怪？哎，这有什么好？好奇怪。好奇怪。哦，这是作家讲的啦。哦，这有什么通好奇怪？啊，这有什么通好奇怪？啊，这有什么通好奇怪？哈，这是。作者讲啊，哦，伊家讲吼，我学阿爸的口气，因安尼啊，因安尼啊，好，你过遐老讲，嗯，这个红的乌的，有啥物关系？哦，阿兄用话甲我赌，阿兄用话甲我赌，哈，我爱插你啊。不爱插你啊！我吼，竖一个啊，尿尿，迄叫尿。我尿一个嘴，尿一个嘴，你会晓无？我袂晓。阿娘，嗯，管你哦。尿一个嘴啊！尿一个嘴。哎，我尿一个嘴，叫一个屁，叫一个屁，哼，啊对，啊个屁可爱叫，叫一个屁。阿兄，啊，阿兄呐，甲阿兄，诶。认一个啦，认一个哦，认啊，认哦，该认一个啊，该认一个过，我顶面这个认一个啊，这个这段嘴该翘一个，鼻啊该咬一个啊，目睭该认一个，该认一个，做个鬼脸的意思啦。这段你用不介意？哦，我看哈，不爱插你啦，我就嘴巴哦嘟他一嘴，他鼻子给他弄在一起啊。阿哥，然后如，哎，又再加上我又用眼睛逗他一下呢。耶，阿你敢无第一口哦？阿都，我嘛知。我尿一个嘴。尿一个嘴。叫一个屁。叫一个屁。甲阿兄认一个。嗯。啊，你用目睭来认一个。我用眼睛去试他一下。认啊，认。哎呀，对啊。认。瞪他一下，瞪他一下，笑啊，忍哈，来等一下，看，给我安娘，安娘，你有听无？安娘，你有听无？好，嗯，嘿，糟鸡啊，糟鸡啊，好个，黑白声，什么叫糟？好，嘿，糟鸡啊，什么叫糟鸡啊？嘿，糟鸡啊，好个，黑大声。我差不多二十档，没听到。因为我是厝吼，我听袂厝点吼，有走街呢，有走街的好，有走街的好，啊，怎么无去啊？噶唔是变好哈？唔是啊，走街啊叫做西姑那时吼，咱这个中文讲个怎样？纺织娘啊！哦，纺织娘，嘿，插嘴啊，中文讲纺织娘啊，走街啊，走街是走街，走街较早是家家户户都有咧走卡。嗯，秋天啊来点吼，哎，伊好好拄着声，迄家迄啦无走街啊好，意思咧，迄家迄无不讲只。哦。走街啊，过去的社会对这走街啊真注重，所以日本社会到即摆伊做戏做诶走街啊拢搞出来。嗯。
我一日一日本一日太太甲我讲，哎、嗯，吴、欸、桑，有听无？嗯，阮兜走起来咧好啊、哦。嗯。哎呀，你看迄落日本的迄落影片吼，啊，搁拢足侪拢用背景咯，迄落迄落迄。嘿嘿嘿，迄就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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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造假啊！迄咱台湾的造假啊！造假啊！哈！哎呀，咱今仔日就暂时讲到这，讲三段，足辛苦的吼。咱希望讲后礼拜吼，咱像讲伫个这个内底，咱拢足侪讲较早咱的人拢，咱人拢去倒拢讲遮的，啊，自从这个北京语来了，从咱的母语禁掉了，遮的话咱拢袂记啊。啊，其实你看，你还搁在讲，搁有法度写出来，啊，你写出来我搁无在条读。你看我外口就好，我拢受北京话迄落教育安尼哦。好人啊，今足感谢，啊，希望咱大家吼，台湾人的灵魂，咱的母语哦，咱就爱家顾掉的。啊，安尼，咱的这个文化搭袂去互伊，愈是愈侪，剩甲拢强要剩，人讲一条迄个丁字带啊吼，可怜的吼。啊，咱希望讲啊，台湾吼会愈来愈好啦。吼、哦，母语还佫伫的是文化，都还佫伫的。吼、哦，咱就大家来顾咱的母语安尼。啊，无论是客家人，还是这个原住民，还是倒一个迄落，只要你的母语爱顾好掉。啊，台湾的迄个共同语呢，就是咱的这个台语呢吼，嘛爱互相大家来听笑安尼。啊，今就感谢老师，嘿，咱后礼拜同款拜五哈，啊，大家来见面，嘿。